魏无羡渡劫成功的消息传出之后，修真界都为之一振。要知道，上一个渡劫都已经是好几百年之前的事了。这个魏无羡惹不起，惹不起！金光善得知的时候，气得连青楼都不去了。本来一切都进行得好好的江婉银，那个没脑子的也被挑拨着放弃了魏无羡，可人家扭头就去了更好的姑苏蓝氏，还渡劫成功了，称霸修真界的野心，这下可真的成了一响了。而云梦江氏也差不多。本来江氏门下的弟子十有八九都是奔着魏无羡来的江城，走到哪里都能听到弟子们讨论魏无羡是如何风华绝代，如何修为高深等等一系列。你们整天不知道练剑就知道魏无羡能吃吗？没有实力，光知道传闲话，都给我好好练。今后每天再加2个时辰。江城满脸阴翳的撂下话就走了，徒留满脸苦逼的弟子叫苦连天的练习。魏无羡，为什么你都离开莲花坞了，还能影响我？恼怒不已的江城提着紫电，扭头就去了兰陵金室找江厌离。魏无羡自从和蓝湛心意相通以来，走到哪里都是梦不离驼成双成对的，时不时还要承受来自2人的暴击。就比如此时，魏无羡大大咧咧地躺在蓝湛腿上，看着画本，时不时张嘴吃着蓝湛递过来的西瓜。天热了就不爱动弹了，所幸姑苏夏天没那么难熬。魏无羡每次吃西瓜的时候都是1分为2的吃法，拿勺子挖着吃，别提多过瘾了。瓜心最甜的部分他都会留给蓝湛，蓝湛则会趁着魏无羡不注意的时候悄悄调换一下。一旁的眼兽灵性地眨着眼睛，翻了个大大的白眼，又跑回了润玉身旁。润玉身为水系应龙，身上常年4季都是凉的，倒是便宜了眼兽。润玉哥，眼兽刚才翻我白眼了。魏无羡发现这个问题的时候，显得很是惆怅。想他魏无羡人与风神俊朗，世家子弟每个都很喜欢他，当然他最喜欢的是小古板蓝湛。你们腻歪的太明显了，眼兽都看不下去了。事实上，润玉每天看到望羡明晃晃的亲昵都有几分，消化不良就更不用提眼兽了。话说回来，你们什么时候节气？不说还好，一说节气，方才还盯着眼兽的蓝湛脸都红了。魏无羡也好不到哪儿去。节气吗？可能，也许，大概得找个黄道吉日才行。魏无羡摸着脖子结结巴巴的。节气需准备之物众多，湛不愿委屈魏婴言下之意，他已经开始准备了。蓝湛，魏无羡头上翘着呆毛，傻愣愣地看着蓝湛。怎么办？他比刚才更喜欢蓝湛了。魏婴、蓝湛与魏无羡十指紧扣，温情来送药膳的时候，默默地在心里熟练地翻了个白眼。她只是个女子，为什么要经历这些？金陵台，江厌离听完江城的牢骚之后，静默片刻，劝导阿成：阿羡脱离江家是为了报恩，待这件事了，阿羡会回来的。我们3个永远是最亲近的一家人，他实力高了，我们应该为他高兴才是啊。江厌离这些天在金陵台与金子轩相处甚好，整个是一个沉浸在幸福中的小女人，对修真界近来的风向可以说是一无所知，还以为江城只是和以前一样发发牢骚就好了。阿姐，可我只要一想他为了温情一脉抛弃了我们，我就……江城现在心底酸涩交织，对魏无羡算是既恨又恼。阿成，你知道你在说什么吗？江厌离难得板着脸，明知不可为而为之事，我们江家的家训，阿羡他做得很好。你就不要钻牛角尖了，明知不可为而为之，为了这么一句话，他江家流的血还少吗？血洗莲花坞的时候，可没人站出来帮忙。江城满心怨愤：我知道了，你最近嫁衣缝制的怎么样了？江城话题一转，绕到了婚事上。快了，江厌离低头掩饰着羞涩：要是金子轩敢欺负你就告诉我，我来收拾他。江城对金子轩感官并没有多好，子轩他对我很好。半月后，彩衣镇，魏无羡破天荒穿了一身湛蓝色宽袖装，美其名曰夫妇装。不同于黑衣的凌厉之感，换上这件衣服之后，魏无羡给人的感觉就是哪家不谙世事的小公子，出门游玩，半点不像射日之争上的杀神。左手糖葫芦，右手桂花酥，
从下山以来，魏无羡嘴就没停过。后方的蓝湛副款温宁则充当了小厮这一角色。温宁为人腼腆又好说话，镇子上害怕他的还真没有。不少百姓还暗暗诽咐这鬼将军的魂名到底是怎么穿出来的。这明明就是个腼腆的邻家弟弟嘛，要是让那些觊觎温宁力量的仙门知道了，怕是要气死。魏无羡！突如其来的叫喊吓了魏无羡一跳，险些被糖葫芦的河给卡住。蓝湛紧张地朝着魏无羡的背就是一阵拍打，一阵震天动地的咳嗽过后，魏无羡脸都涨红了。蓝湛你轻点，我这是人，背不是邪祟背。天知道他差点被蓝湛给拍趴下。魏婴你可还好？蓝湛收回手上下查探一番，见魏无羡只是脸红没什么其他症状，这才放下心来。还好，魏无羡顺着蓝湛的力道半倚在他身上，配合着眼角咳出的泪活脱脱的美人落泪图，周围不少人都看呆了，甚至还有那么几个淫邪的眼神夹杂其中。蓝湛周身更冷了，眼中含着冷意望过去，登时吓退不少。吃个糖葫芦都能呛到你，可真是。恰巧这时，江澄幸灾乐祸的声音紧接着响起：“闭嘴！要不是你突然喊我，能呛到吗？”闻言，魏无羡心底有些不舒服，他吃糖葫芦碍着谁了？你跟我过来。江澄想起此行的目的，难得没回呛，说完就自顾自的前方带路了。魏无羡有些摸不着头脑，他和江氏现在已经算是一刀两断了，会是什么事？蓝湛和温宁两个分别站在魏无羡左右两侧，寸步不让地充当起了保镖的角色。蓝湛是对江澄不满已久，再加上他刚刚还吓到了魏无羡，整个人都宛若一座冰雕。温宁则是怕江澄欺负魏无羡。要知道，当初剖丹的时候，魏无羡身上紫电痕迹可是新旧交杂的。三人跟着江澄七拐八拐走了好久，才看到一个很是偏僻的院子。只见院子里坐着一个身着黑衣帐篷的人，此人正是本应在待嫁的江厌离。因为魏无羡叛逃云梦江氏的消息已经传了出去，婚礼上不好邀请于他，这不就来了姑苏山脚下看看魏无羡。你站那儿干嘛呢？还不快过来！江澄见魏无羡站在原地喝道：“阿羡！”江厌离面带笑容：“是。”江姑娘。魏无羡也不知道自己怎么了，心底竟没什么感觉。见过蓝二公子、温公子。江厌离屈膝行礼，端的是礼数周全。见过江姑娘。江姑娘好。阿羡，我要嫁人了，想着婚礼你没办法来，就穿过来看看你。这些天在蓝氏过得还好吗？吃食可还习惯？江厌离一席架一边说，边从一旁的食盒中取出带来的莲藕排骨汤。挺好的，蓝湛和我是情侣，蓝氏弟子都对我们很好。魏无羡扫了眼蓝湛，猛地僵硬的声音才说道：“逗蓝湛真是太好玩了，情侣。”江厌离险些没反应过来，这样也不错。蓝二公子稳重自持，与你倒也互补。魏无羡你可以呀，怪不得要带着温情一脉去蓝氏呢。感情你和蓝二公子断了袖子。江澄语气中的嫌恶不容忽视，怎么说话的？我和蓝湛是两情相悦，怎么到你嘴里像是什么交易一样？是吧，蓝湛？魏无羡气鼓鼓地跑到蓝湛面前。是，忘机与魏婴两情相悦，节气大典也在准备，并非江宗主所说那般龌龊。最后两个字，蓝湛的语调格外咬牙切齿，就连温宁这个凶师都感觉到了冷意。是啊，公子和蓝二公子两情相悦，没有什么交易的。温宁在这个情况下语速飞快，和平时磕磕巴巴的模样一点都不像。诸位莫怪，阿成没其他意思，只是太惊讶了。来喝些汤，我带了很多。蓝二公子和温公子也尝尝，阿羡最喜欢喝了。江厌离解围道。魏无羡看着眼前的莲藕排骨汤，第一次觉得筷子重得厉害，好喝。蓝湛慢条斯理地尝了一口，倒是对这汤没什么大的兴趣。无他，对于口味清淡的蓝湛来说太腻了。温宁你干嘛呢？温宁端着汤一动不动，活像做门神，倒是颇有几分喜感。我是凶师，喝不了的，带回去给阿苑喝。阿苑小小年纪被魏无羡影响的，对肉倒是很执着，咱们回去的时候带上就行了，你这样手会酸的。
魏无羡闻言不由分说，将温宁手里的碗取下来放在了桌上。江厌离一袭精致嫁衣与这破败的院子极其不搭。阿羡，我想让你给我未来的孩子取个字，你是他大舅舅，由你来。江厌离想着缓和江澄和魏无羡之间的关系，取字啊。兰家人是人中君子，兰是花中君子，君子如兰再合适不过了，叫如兰，这什么名字？女气了些，江澄觉得太过女气，君子如兰有什么不好的？如兰君子，君子如兰，再怎么都比你的菲菲茉莉小爱要好得多。这个江澄怎么回事？今天阿羡这名字取得不错，最后还是江厌离一锤定音的。几人又聊了会天，就分道扬镳了。